好，天气消息，我们带你来看到，受到这尼莎台风的影响，昨天一整天宜兰和北北基都是大雨不断。今天台风虽然是逐渐远离了，不过由于东北季风持续增强，加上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台湾附近其实水汽还是偏多的。北部和东半部要留意，这降雨几率比较高。而透过前视路径图，我们可以带你看到，其实目前呢，尼莎台风也是慢慢逐渐远离了，是位在这鹅銮鼻西南方大约是400公里的海面上，每个小时以14公里朝着西南方在前进，其实速度不算慢。那主要呢对台湾的影响是外围的云系，在上半天会带来是北台湾的共伴效应，到了下半天则是受到了强劲的东北季风影响。透过这雷达回波图，我们也可以看到，您看到是北部的地方，其实云雨区还是比较强的。由于是桃园以北这北北基，还有东半部这宜兰，下雨的时间也会拉长，而且还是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其他地区也是会有局部的短阵雨，尤其这2天会有这么大量的雨势，主要是因为这尼莎台风它是典型的秋台，外围环流的共伴效应带来，加上是东北季风的强劲影响，才会有这致灾性的豪雨。而气象局也发布的是6个县市大雨特报，您看到在基隆市北海岸有局部的大雨或者是豪雨，另外宜兰还有台东以及恒春半岛等等的屏东地区也会有大雨发生几率，提醒大家连日的降雨，山区要留意是落石坍方，还有溪水暴涨，尽可能避免前往山区活动。另外像是台南以北，其实也可能会出现是9到12级的强阵风，外出活动、骑车或者是行经高架桥等等的车辆都要多加来留意。至于本周的天气状况，我们看到这入秋以来最强一波东北季风在今天来报道了，这冷空气南下，北部还有东北部，其实天气是越晚会越凉，尤其是北部地区20度、25度，直接是降到了20度，在中部地区也是来到低温21还有23度，要提醒您多加一件外套。而到了周2和周3，北部和东半部其实都还是有雨势的，不过呢，您看要特别要留意是温度来到了低温19度，而中南部其实也是有降1到2度，来到20度左右。到了礼拜4开始，其实东北季风渐渐减弱了，各地天气也会逐渐趋于稳定，温度逐渐回升。最后来看到是各地的天气状况。还是会有雨势，低温是落在21度，高温25度。中部的地区低温落在24度，高温来到29度。南部地区屏东降雨几率来到50%，低温25度。宜兰地区还是要留意会有大雨发生的几率，低温来到24度，高温28度。至于外岛地区呢，连江降雨几率70%，低温29度，高温26度。提醒您早晚出门会比较凉，要多带一件外套，注意保暖。